哎，你好。你好，我骑行路过的，然后我在这院里住一晚。就你一个人吗？啊，对，就我一个人的。Hello， 朋友们好啊！昨天呢，在这个位置睡了一晚，昨天好像还行，不是那么的冷。我现在位置是在阿里中线的爬江乡，今天呢就买点物资前往仁多乡方向啊。买物资之前，我准备去吃个面条，然后主要的目的啊是想在那充2个小时的电啊，我的电量感觉不多了，现在过去看一看。大家总说我帽子摘不下去了，朋友们，不是我帽子摘不下去啊，可能是我这几年在外头可能坐下病根了，还是怎么样？就是当我骑自行车的时候，风吹啊，只要一吹，我就会感觉到头有一些痛风，因为高原上的风很寒冷，所以我大多数时候就戴着帽子啊。它这个门口有个啊，正好把我这2个充电宝，我就在这充1个小时吧，一个能充10%就行。这2个狗太多了。一般的清真饭店门口啊，都会有这种洗手的啊。我最喜欢清真饭店的就是到这里就会有一杯茶，早上喝点茶，清清肚子里的油脂。必须给它装蛋盒里，不然就碎了。在饭店那里充了1个多小时电，充电宝充了10%，够今天用的了，所以就出发了。今天主要的路程呢，就是围绕着这个盐湖行走啊，最终呢要翻过前面的雪山，才能到达仁多乡。现在镜头里的就是扎布耶措里盐湖，对，没错，它主要是含锂的成分特别大，所以说在全球也是有名次的。可以清楚的看到整个湖面都是盐分沉积，所以说呢它是一个固液并存的盐湖。在国内跟它差不多的呢，类似于茶卡盐湖。你们还记得我那年走到茶卡盐湖吗？就是你走在湖面上，你脚下踩的都是盐。整个湖泊表面基本上就是这个样子，因为含锂比较多，所以说会对人体稍微有一点点危害吧，所以说一般呢也不会去湖边溜达玩啊。为什么西藏这么多的湖水都是咸水湖，但是并不叫盐湖呢？因为盐湖它是有一定的标准的啊，只有你的含盐量达到一定的成分才能成为盐湖。因为这边有矿业公司在开采，所以说从乡里出来这一段路呢还是挺好走的啊，都是这种铺装路面，但是我估计啊不会有太长的路啊。到了这边呢，这边全部都是盐田了。这些矿业公司呢，在这里收集盐也并不是说最主要的，还有很多其他重要的矿物质都可以开采。就像远处这个池子里的水，有点紫色，可能就是提取一种什么矿物质。这边很多人在那里拉盐呢。看看这堆积如山的盐吧。近距离看一下了，这些盐块啊，很硬很硬，朋友们。不过像这种盐一般都用来做工业盐了，食用盐的话应该是用不到这种。想用手去抓一下的都不行啊！漂亮吗？下到盐湖边，近距离去看一下吧。哎，正好就当休息休息。一直骑的话也是真骑不动。这一带的湖水好像是看不到湖水了吧？有可能是干枯了，只剩下这些盐碱地了。在这上面走，地下有一点松软。多少还是要注意一点点的。一般的盐碱地的表面呢，都非常的硬啊，就像这种，它下面就是正常的土壤了。像眼前的这片景色，朋友们，
它可以千百万年来一直保持这样。比如说一下一些大雨，或者说这个湖里面突然间水稍微多了一点啊，当这些盐跟水汇合的时候，当水分蒸发了以后，表面又是一层白色啊。为什么我说西藏的盐湖消失了很多呢？你们看对面这个山，一层一层一层的，可能这就是以前最高的水位啊，一点一点下来的，整个都是这样的。这里有个泉水，过来把我这个桶灌满啊。当地的小哥呢，他们也是开车来拉水，他们说可以喝。哇，特别的清澈，你看，把我影子都倒进去了。啊，这个水就源源不断的流向湖里面，真漂亮啊！夏天有没有人在这里洗澡啊？没有。这是饮用水是吧？对，这种饮用水。对对对。啊，我有。喝一个吗？哎，谢谢。小哥给我拿了个红牛，太客气了啊，太客气了。往头冒，哎，给你们看一看，清澈透明。走了，拜拜。哦，一天的风也没有任何变化，一直是西风啊。把这个小木棍捡的，这边有一些矿场的车，所以木方还是挺多的。在帕江乡开22公里，到了路口，右转人多乡，到这里呢又开始土路之旅了。前面一刮风，你看那个灰尘，我呀，哎呦我去，差点没给整倒了，朋友们。这块的土太松了，轱辘都陷进去了。走下面吧，还是熟悉的感觉，朋友们。但是我每次刚补给完啊，要是走这种道路，就比较担心，因为刚补给完的时候装备要重一些。特别我现在还捧着一桶水。现在是接近6点钟，还没有找到露营地，朋友们，一会儿再往前推2公里吧。如果还是没有能避风的地方，就在这个盐湖旁边随便野外就露营了。还有舟可覆，山有路可行。就当我以为今天要露营野外的时候，朋友们，出现了一排漂亮的小土屋，在地图上都看不见的小土屋。看这些房子的门前就知道都已经荒废了许久了啊。所以找一个相对好一点的，咱们进去就可以住了。像这种院子也是有一些避风的，但是它锁着门呢，虽然荒废。看了一圈也没有发现什么特别好的，基本上都是锁着门。这个没有锁门，就在这个院里吧，带大家进去看一看。最主要是在院里面晚上睡觉避风，还能挡一些动物啊。把帐篷搭在这个位置就挺好，它这里面的门都是锁着的，朋友们啊。一个主房，2个厢房吧，差不多吧。这大锁头，这院里就挺好了，我觉得。外面的景色也好，这个地方。哎呀，正正好好，前面进来，后边就能进来啊。这家房子的地势比较高，所以说站这里清楚可以看到远处的盐湖。帐篷搭哪儿呢？就搭在门口这里吧，这个位置比较平。哇，这地下都是骨头啊！
这个小桌子虽然质量不怎么好，有点沉啊，但是也起了很大的作用。很多时候在野外呀，或者羊圈呢，还是很管作用的。像这个地下，看还是有羊粪袋的啊，所以说能支桌子还是支一下的。当时我买的时候，那个客服跟我说，我说太紧了，他说你用用就松了。这都用多久了也没松，还是这么紧。尝尝这个泉水怎么样啊？还剩了一点米饭，给它加点水，然后煮成粥，吃个饼，吃个菜，哎，完美。风机一插，小炉子糊糊的，稍微有一点风，希望一会儿能停吧。这个风挺大呀，应该没事啊。用手撕撕吧，上次切完了切的就不怎么好，手撕的话还好一点。切了点小米辣，今天又买了一点啊。哇，爆个香！把大头菜放里，这是小头菜，不是大头菜。炒腊肠啊，一定要先放盐，因为腊肠本身就很咸。我们就把盐放在这个包菜上就可以了。腊肠一会儿再放点就不用搁盐了。这么多腊肠有点多了吧？看着一根没多些，但是还是不少。西藏这边的天空，每到傍晚黑天的时候，有一点就是这个天呐是真蓝呐，朋友们，是不是啊？特别美。不好的呢，就是太阳落山以后啊，嘎嘎冷。哎，你好。你好，我骑行路过的，然后我在这院里住一晚。就你一个人吗？啊，对，就我一个人的。骑行路过的啊，对，骑行路过的。啊，你们是派出所的吗？对，是。哦，路过住一晚。你在直播吗？对，在直播。直播去。就是我派出所。这里没人。啊，对，因为这里有个灯光嘛，不是？对，我往那个。那你这区有没有碰到其他人啊？落单的。落单干什么的？就女孩子。女孩子啊，汉子的。我今天没遇到，我今天就遇到一些车。你往哪里走啊？我往那个多乡。人多乡啊，人多乡。路上注意安全啊。好的，好的。好的，好。好，你慢点啊。在找人吗？对。哦，有失踪的了。好，辛苦了。好。派出所的，好像有个女孩汉族的失踪了，他们在找，然后看我这里有灯光，过来看一眼。来点酱油，来点13香，炒菜必备。再来点鸡精，就可以开饭了，朋友们。这做个饭吃个饭太难了，天都黑了。哎呀，这粥喝起来。开饭吧，朋友们，辛苦了一天，晚上一顿美美的菜犒劳一下自己。来，你们先尝一尝，非常有食欲啊。今天的腊肉没有煮的太好，所以有点硬。有时候喝点粥挺好。今晚菜炒的还行，不过剩的这些吃不了了，明天早上想办法消灭了吧。哇，晚上是真冷，朋友们，太冷了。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，然后明天见吧，朋友们，拜拜。